2019年娱乐圈喜事多，踏入2020继续不要被他停。何雁诗和郑俊宏就打响头炮，一过12点就即刻公布婚讯了，中出埋鼻尖贴额头的靓靓婚纱相，不止两个人闪，手上的婚戒都好闪。虽然当年公布恋情的时候有不少负面新闻，两人甚至要冒住被雪藏的危机都大声认爱，最后终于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恭喜恭喜。